么话要跟现场的好朋友们说？先跟大家问声好，好不好？大家好，新婚三八欧巴马来生哎。欢迎道玄，欢迎道玄。哇，那圣恩，你可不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？那你平常呢，有没有做一些什么休闲娱乐活动？我平常呢，我很喘，要不要休息一下？不要，不要，不要。所以我平常都会去跑步啊。对啊，练肺活量，游泳啊之类的。哇，其实我们大家也都会常常跟大家一起去一些就是唱歌啊，或者是什么一些场所里面。可是呢，其实要主要是要告诉现在的青少年，绝对要记得一定要反毒品。对，我觉得现在那个休闲活动真的很重要。对，而且因为现在社会的发展，所以其实青少年所受到的诱惑非常非常的多。对。是今天带来的表演真的非常的精彩，谢谢。对，那刚刚是你的就是好 partner 嘛，对。那接下来是由你自己带来的歌曲，对，带来一首比较抒情一点的 ，OK， 王力宏的《爱你等于爱自己》。哇，那接下来 OK 的吗 ？OK。那接下来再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圣恩带来的《爱你等于爱自己》，欢迎。去不了那里了，你来我们就不了。谢谢。